我们看到今天死亡数字，其实我们你说意外嘛，也不意外，所以这个可能会再往上飙升。那陈松当初放宽到的什么千分之一，会超过？不，他是用 Alpha Delta 累计到现在来算。嗯，那因为我们 Alpha 跟 Delta 的死亡率非常低嘛，低 对, 对不对？所以他就比如说以昨天数字为准啊，我们累计确诊是155万嘛，嗯，那死了1554人，嗯，那就刚好接近千分之一了，嗯，接近了啊。可是像今天，你如果是死亡是104嘛，嗯，那你确诊只有8万多，对不对？对，那就已经超过了。对啊，哦，就已经超过了嘛，超过了，所以一定超过了。我跟你讲啊，因为尤其是我们这个礼拜就要开始实验那个快筛阳嘛，对不对？今天全民适用，对，所以你的医护的紧张一定更严重，嗯啊，那医护的紧张更严重，也就意味着中重症的照护可能就会照顾的比较，因为这个护病比太高嘛，对啊，因为本来理想值是1:5嘛，嗯，后来听说已经到1:10了，然后现在昨天是拍板说最高只能到1:7，陈总给的。不可能啊，我跟陈时中讲的话啊，所以他昨天是讲假的，他说最高上限是陈时中也说他没有想到有那么多老炎啊，你还听他的，而且我没有想到他连续每天都在讲一样的话，欸，我这个每天都说没想到，听得真的让人很火大了，因为他用现在的数字说我们就是差不多千分之一，嗯，这个不可能维持嘛，就是啊，你去想一想你之前死亡率有多低，对，你未来的死亡率不可能像以前这样嘛， Delta 跟 Alpha 那个阶段，然后目前的护病比绝对高于1:7了，绝对高于了。我甚至还有听到有一些医院在那边叫，因为说他们里面有人确诊嘛。嗯，有。我跟你讲，他都没有算这种因素，没算。事实上，医护人员大概有20%确诊，欸，你都不把人家扣掉，都用编制来算，对，这个就是很不合理嘛。所以很多地方搞不好是1:12都有啊，有，就是因为有人请假嘛，或者有人不能照顾嘛，因为他阳性嘛。我觉得他这个实在是太离谱了，就是你都用你看得到的数字在看啊，然后请你去现场要他们交出当前的数字好不好？所以他脱离现实，本来就是啊。比如说啊，小英去荣总，对，请荣总把今天的数字告诉我，对，这样才准嘛。今天当班的，你每天都在当班的状况，你每天都在汇报到中央的那种数字，怎么会准呢？这个很脱节了。OK， 我讲白了啦。事实上，这个我们指挥中心的那个决策小组啊，里面并没有那种基层医院对医院系统很熟的人，你知道吗？他大部分都是医学的专家，嗯，啊。那可是，比如说我随便举例，比如说我就认为像现在那个立委邱泰源，他就对医院系统很熟啊。哦。可是他并不在里面呢，啊。对。就说你为什么没有这样的人呢？那至少他会得到更多医院的回报消息。对。基层诊所，还有各种医院啊，县市医院等等，你每天都是 update 的嘛，不然你就要有像苏一峰这样的人嘛，嗯，就他对基层是很熟的，你都没有这样的人提供你讯息来做这个决策的调整，他每天都是在那边用总体的统计，然后医学专家，然后各国的趋势在那边做研判，你一定脱节的啦，一定脱节的，你一定要到现场去看啦，然后现场看到实况，然后有做过现场数字统计的那种专家，你一定要让他进入决策中心啊，不然真的会一定会出问题了，会失真啊。嗯，好，可是亮哥你怎么看？因为有这个学者一样也是引用这个是《经济学人》哦，的统计。好，但是我先说，这是在这一波疫情之前哦，他没有算奥密克戎这一部分。好，从2020年2月到2022年4月底。这一份数据显示，台湾的确诊死亡数是860人，超额死亡数是负的4310人。换句话说，平均每10万人的超额死亡数是-18，仅次于纽西兰的-35，排名世界第二。那当然，学者引用这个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是不幸中的大幸。那么换句话说呢，过去这个2年多，台湾少死了4000多人，4300多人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看来，很多人还是会觉得你是不是在带风向，在洗地啊？就是说。台湾是还有空间可以死吗？但是我们话说的很难听啦。不过我确实也担心，会不会这个数字其实很快的会追上来，已经不是负的，很快就变正的了。不啦，我跟你讲啊，我就认识朋友住在纽西兰，人家在算死亡是算直接死亡跟间接死亡嘛。
他这个有算间接死亡吗？没有，间接死亡他怎么可以算进去？是啊，比如说你的医疗资源挪动，那造成有些人看护啊、哦、等等，这个我而且他我不知道他做了最后的统计资料，你如果说是死亡是八百多的时候，嗯，那距离现在就很远了嘛，嗯，所以他的资料搞不好只到去年啊，嗯，啊、哦，那这个。我知道这种文章都是配合今年 WHA 造势用的啦，那个我们就姑且就不论的啦，因为我们 WHA 还是没进去嘛，那这种造势文章就算了啦，不要在那边宣传的啦，那陈时中还写文章呢、欸、到处都登啊，是我们现在真的是要面对现实啦，嗯，那我也觉得像那个黄高斌副院长讲那个千分之三就不错了，那这个标准实在是太松了啦，嗯，千分之三非常严重，对呀、啊，非常高、欸。怎么可以说千分之三就不错了？我跟你讲，我们能够维持在韩国那个水平就不错了。嗯，韩国大概就是千分之一点五，一点五左右。嗯，那你当然如果很不幸，香港就是最糟糕的状况，香港的死亡率高达7.6%，那是非常非常糟糕的状况啊。那越南本来跟我们疫情也是一样，在 Alpha Delta 阶段都处理得很好。可是到了奥密克戎就大爆发、啊，嗯，结果越南死了20,000多人呐、啊，对，20,000多人呐、啊，哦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当然不希望变成越南或者是香港那样了、啊，那我们希望我们比韩国好一点呐、啊，哦，因为韩国到最后也有一点点失控，有，我们如果能够维持在1.1到1.5之间，我认为就不错了，嗯，哦，那人家纽西兰不到千分之一啊。纽西兰到最后大概只有6%左右、oh. 哦，所以纽西兰就是最成功的嘛，那新加坡就是接近千分之一，人家也做得不错啊，哦，所以我们还是有努力的空间啊，然后重点就是指挥中心啊，嗯，指挥中心如果脱离实际还是那么严重，那未来一定会有一些失控的状况啊，比如说你说今天还要再失控哦，哎，拜托，今天死亡就104了、欸、那你快筛阳之后对一大堆人来那个排队，你怎么办？嗯，你医护人力不是更吃紧吗？对，绝对是，对不对？那你用药会因为这样，然后那个用药可以从9%一路拉升到15%以上吗？欸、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对啊，对不对？用药比，因为我昨天有算那个用药比给你听嘛，对啊，就是轻症防止变成中重症，那他们至少到昨天为止，他只开了。就是他昨天开始大开嘛，大概7000多嘛、啊嗯、可是累计我们看他的用药比例还是只有9%左右。嗯，那你如果真的要降低死亡率，除了开药没有别招啦。那第二个就是，所以他接下来的开药指引还是会守得这么严格吗？很难啊，他一定要补人呐、啊。我这个护病比是很现实的问题。我说这个开药啦，开药的部分的话，他是不是因为很多用药？开药你就把权力下放嘛。你只要权力下放，哪一个医师不想救人啊，拜托，是啦，他就是限定只有哪几家可以开药嘛。那我讲白了啦，我不知道健保署是不是有对那个给药做一定的分数啦。嗯，就你如果开太多，他还有意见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那个药也不便宜啦。对，是啦，那个药将近20,000台币嘛。对，所以我就不知道，因为过去我的经验就是如此，就是比较昂贵的用药。你如果一直开，那你可能会被健保局或卫生福利部盯上了。嗯，那有一些医师就想要省麻烦嘛，何必？事实上，他定的标准是货，哎，搞不好人家来审查条件是每一个都要有的。嗯，你知道我意思？对，比如说你是65岁以上，慢性病，对，结果他说两个都要有，对，那这样当然很严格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这个就是要松啊，那松。唯一的就是你要对外讲嘛，就是我愿意下放权力嘛。事实上，我跟你讲，台湾很多问题都是权力不下放造成的啦。嗯，我们有那么多的基层的医师愿意搞三位一体嘛，就是他愿意帮你做 PCR， 愿意看诊，愿意给药。你就是要三位一体才能够减少死亡嘛，因为它的速度会最快嘛。那你为什么对为什么不让三位一体遍地开花？是，你为什么不让它遍地开花？就是想省钱嘛，讲白了就这样嘛。这个节骨眼了还省、啊、没办法，就真的是这样啊，不然他权力为什么不下放？想不通。你不觉得我这样分析是有道理的吗？三位一体，让人家可以做 PCR、就是、可以看诊、可以给药，那基层医师哪一个不愿意做这个？基层医师也想救人啊，留个好名声啊，对不对？
你为什么这三个权力不让同一个医生去执行呢？科普一下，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会变成什么？变成水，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。那一天使用个百至千次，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。那家里有小孩的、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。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？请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。